欢迎收看上届关心地方的南投新闻。今年80多岁李义子，伊是南投市退休的音乐老师。4年前，伊伫南开科技大学的师生协助之下，是阁重新来徛上舞台，完成指挥音乐会梦想。现在李义子老师也研究2年的日记，真有心得。最近开班教日记。生活化的教学方式，也吸引到真侪爸爸妈妈带着囡仔做过来学日语，也有88岁老大人来上课。今仔日老师就带着这学生来举办日语的学习成果展。苹果多 ，orange 哦。我看到干妈店卖卖方式，专程爱利用日语来完成任务。虽然讲有人只学半年的时间，不过学生勇敢来挑战。我是希望回报李义子老师对他们的期待，用自然式的，他没有说一定要会那个50音 啊，所以他用平常讲话的方式啊，让我们自然而然哦会绘画啊，在那个我们生活当中就可以用到的日语发挥出来。今年已经85岁退休老师李义子，几啊年前。在当时了得的得到失德症的红赛侯爷勇气，加上讲南开科技大学这些团体协助之下，再次出来展现伊在音乐上的才能，珍惜到这么多人的关心。因此，近两年，伊嘛秉持活到老学到老的精神，发挥到自己的专长，教导好有兴趣的学生。到卡拉 OK 那个店这个店里面，他还把今天的功课拿出来在那里背。这个是最年长的，妈妈还这么的认真。小朋友是很多是转两班车来我家里学习。这阵学生不管讲是要在读书，还是有人是做生意的头家，甚至是年岁上大88岁阿妈，拢真认真来学习，并且用心来准备这本的新歌单，做着订单。每礼拜拜四，拢去老师呀。上课加快乐，很幸福啊！我有2个老师，哈哈跟老师学，妈妈旁边是助教，就随时都会给我打 pass。大家做伙学习，嘛感情一个大家庭，互你一直感受到真侪温暖。想继续透过伊自己的成长，甲学生做伙快乐成长。记者林明星采访报道。